最遺憾的就是在我離開他們兩個的時候，他們兩個依然是住在這一間只有50呎的板間房。如果我說50平方呎，你們覺得有多大呢？如果這個是50平方呎，有可能是什麼地方呢？劏房、廁所。陣間咧個袋原來係佢哋劈出嚟嘅，跟住我走去孭翻學喎，哇！俾啲人見到我咧，咪核突到爆。所以我哋諗住咧，順便開埋個歡送會。OK， 我哋諗住食放題啊。嚇、啊！咁每人要夾幾多錢啊？200蚊。成200蚊，我突然之間喺邊度攞出嚟啊！我想邀請你，不如你用你翻你嘅第一身去試，去用俾我。咁就得啦，冇問題就。見唔到喎，係咯，差唔多。你會覺得佢呢度有啲乜嘢心底話同埋心嘅感覺？咁幫佢配音，你覺得係乜嘢啊？我都不是想你們兩個請我，我只是想配置一下。我都知道你們兩個正經的，但你們都不明白我感受。我都不明白，為什麼有一些事情對人家來說那麼容易，對我們來說那麼難的。我都想知道為什麼有些事情對人家來說那麼容易，對我們那麼難的。